我是左手响指的 Loki， 专门搜集历史上的奇案悬案，邀请你和我一起探寻奇案的真相。不错过奇案更新，记得点击小铃铛订阅。片尾彩蛋还有推理谜题，你能解答吗？答案下期公布，记得看到最后哦。最近消失了一段时间，却完成了人生中的一件大事，让大家久等了。现在我就带大家穿越到1976年，故事的开始。1976年4月1号星期四，俄克拉荷马州一个钻井现场，3名石油工人正在等待工头带他们去工作地点，等了很久都没有看到工头，闲来无事的他们开始四处探索，以此打发时间。下午3点左右，这3名男子决定探索旁边的一栋废弃房屋。这栋不久前被废弃的房屋位于东北第6街325号。3个人走到门口，发现前门被木板封住了。其中2个男人走向后门，他们发现后门并没有上锁，于是大摇大摆地走进了屋子。与此同时，另一个人从房子侧面的破洞溜了进去。3名石油工人几乎在同一时间进入房子，并立即被一股可怕的气味熏得晕头转向。屋子里到处都是垃圾和杂物。从后门进来的2个人小心翼翼地摸索着进屋，但还是被一个东西绊倒了。气愤的2人都没仔细看是什么，就把这个东西猛地一踢到了旁边。当他们准备继续探索时，他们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会发现如此可怕的东西。其中一个男人用自己的工具拨弄着地上的垃圾，希望拨着拨着就出一个狗头金。当他走到后门附近，他发现一个附近电影院的爆米花桶放在地上，他毫不犹豫地把桶挑开，那一刻空气都凝固了，一颗东西不自然地从桶里滚了出来，看起来是一个头颅。3个人都呆了一下，等反应过来时，3人开始观察这个头颅。他们很难辨认这是什么生物的头，因为它看起来被疯狂地虐待过。一位石油工人认为这是狗的头，但另一位纠正了他，说道这是一个人头。不知道是谁先叫了出来，这3名男子头也不回地跑了出去，打电话报警。可笑的是，当天是4月1号愚人节，警察都以为他们在恶作剧。然而在第一批警察到达现场后，他们发现这并不是玩笑。3名男子在房子里偶然发现了这个被砍掉的人头，但他们不知道受害者的其余身体部分同样被切断并散布在废弃的屋子里面。警方后来发现这名受害者的胳膊、腿和躯干遍布整个房子。警察认为在后门绊倒2个男人的其实是受害人的大腿。从身体的部分来看，这个受害者为女性。警察发现受害者的下体被从骨盆取下并被带走，他们认为凶手可能把它作为某种意义上的战利品带回了家。同样没能找到的是受害者的另一只手。由于警察只找到1只手，这意味着通过指纹匹配到的可能性相当的小。一开始调查人员推测这名妇女的尸体是被流浪狗撕碎的，但几天后尸检结果显示，这名女生的尸体是被一名身份不明的杀手以解剖学上最正确的方式仔细地解剖的。尸检还发现受害者死亡约4周，凶手割伤了她的脸，从嘴巴延伸到耳朵，就好像要让受害者看起来在大笑一样。一位来自俄克拉荷马州的法医雕塑家为受害者进行面部重建，该面部信息被提送到各个执法机构，但最终未能找到匹配。在之后的20年里，这个女人的名字一直是个谜。警方推测这名受害者是一名25至35岁的白人女性，身高在1.5米至1.6米之间，棕色头发。然而几周后进行的血液测试发现，受害者有印第安血统，结果显示年龄比预期的要小，只有18到22岁。随后的牙科和肠道检测显示，她可能来自贫困的地方。调查人员推测她去世时已经无家可归。自此，凶手有了新称呼 OKC 屠夫。3年后，1979年4月的一个星期四，一群孩子在公园里打篮球，这里距离1976年发现受害者的地方以北约800米。其中一个孩子带着自己的狗来打篮球，
期间，狗短暂地消失了。片刻之后，狗嘴里含着东西回来了。它拖着一个形状奇特的物体，进入篮球场附近的一条小巷。当一些孩子跑过去确认它到底含着什么时，他们发现它嘴里含的东西是一颗人头。警察来到现场，发现现场非常的混乱，受害者的头部被从身上切了下来，然后被肢解，和第一个受害者一模一样。受害者的身体部分被包裹在报纸和棕色纸袋中，随意地抛弃在旁边的几个街道上。随着警方发现越来越多的身体部分，可以确定被害者为女性。这些部分被专业切割成皮肤和组织，并且没有残留任何血液。侦查人员推测，变态的凶手有条不紊地清洗了每一块石块。警方在最初的搜索中发现了受害者的骨盆和左手，在附近发现了一只血淋淋的鞋子，经过法医测试确认属于受害者。尸检结果显示，受害者被从耳朵后面开始向躯体向下划开。大约1周后，1974年4月25日，俄克拉荷马城警方宣布，他们已经确认了受害者的身体——阿丽·贝尔·基利安，一名22岁的年轻女性，住在该地区。与第一个受害者不同，她不是失踪人员。相反的，就在她的头被发现的前几个小时，她的家人还在俄克拉荷马州市中心附近看到了她。调查发现，阿丽儿时经历了可怕的童年。她的父亲艾迪·基利安是一名臭名昭著的罪犯，他长期虐待阿丽和他的亲人，最终在阿丽16岁时虐待并侵犯了她。由于被自己的父亲侵犯，无法接受的阿丽开始用药物麻醉自己，最终让她的性格变得越来越扭曲。成年时，她也被家里人赶出了家门。后来，阿丽曾多次被请进警察局，但也只是因为药物滥用和流浪轻罪。尽管警方在发现受害者的头部1周后确认了受害者的身份，但这并不是结束。凶手在此期间慢慢地处理着他的遗体，就像在折磨阿丽的家人和挑拨警方一样。接下来的2周里，警察接到多次报警电话，报案现场都在之前犯罪现场周围，每次警察都会发现受害者新的身体部分。这些地方离发现1976年原始受害者的犯罪现场只有1-2个街区，似乎证实了凶手可能是本地居民，或者对这个地区非常的熟悉，而且还暗示了凶手正在关注媒体上案件的更新。调查人员甚至开始猜测，凶手只是和警方玩了一个游戏，分解受害者的身体是他玩弄警察或试图让他们的工作尽可能辛苦一点的方式。一名调查人员推测，凶手对谋杀本身异常的享受。在确认该受害者身份的后几天，警方逮捕了一名叫尤金·约翰逊的男子，他住在案发现场附近。他被短暂的拘留并进行了心理评估后就获得了释放。警方坚称他只是本案的重要证人，不是嫌疑人。虽然1976年的第一次犯罪吸引了媒体的大量关注，但1979年阿丽谋杀案却引起了轩然大波，因为凶手在很长一段时间里慢慢地抛弃遗骸部分，这让周围的社区民众感到非常的恐惧。居民们意识到，一名女生被切断的身体部位正在自己附近的院子和小巷中被找到。此外，唯一的嫌疑人被释放，也让大家觉得 OKC 屠夫还在自己身边。让大家开始安心的是，很快新的嫌疑人出现了。佩里基里安是阿丽的哥哥。1979年4月19日，在他妹妹被害的同一天，他从精神病院里逃了出来。在被关进精神病院之前，佩里曾向阿丽使用过暴力，并有一些怪异行为的历史，这使他成为本案的主要嫌疑人。1976年，第一个受害者被杀的同一年，佩里用斧头杀死并分解了他祖母的2只狗。当警察被叫到现场时，佩里承认了罪行，并带领警察找到了家里的一些桶。他把2条狗的遗体放在了桶里。1976年3月27日，他被捕的那一天，恰好是在废弃房屋中发现第一个受害者的前几天。当时佩里居住的地方离案发现场只有1公里。随后，佩里在附近的一家精神病院待了1年。1977年，他又回到了这里，这也导致了1978年的另一起暴力事件。他用刀袭击了他的祖母，这导致他再次被送往了精神病院。
1年后，他的妹妹阿丽被杀害和肢解的同一天，他从精神病院逃了出来。1979年4月24日，佩里被当局逮捕，并受到数小时的审讯。在此期间，他因几个潜在的暴力心理问题接受了评估。佩里的暴力史让警察无法忽视他，但佩里在被拘留的期间，更多的遗骸碎片在整个地区被发现。调查人员开始怀疑是不是抓错了人，特别是5月1日在市中心一个人来人往的闹市，更多的遗骸在这里被发现。这意味着遗骸在当天才被扔到那里，而佩里这时还在警察局，他不可能在牢房里分解遗骸。当警方试图与佩里交谈时，他们发现他语无伦次，似乎有严重的精神问题，这让他的嫌疑变得越来越小。最终，因为没有证据将他与案件联系起来，他也被很快的释放了。在接下来的几年里，阿利谋杀案成为了悬案。然而，在1983年，一名来自德克萨斯州被定罪的杀手亨利·李·卢卡斯成为了新的嫌疑人。他与美国各地的数百起案件有关。卢卡斯被称为忏悔杀手。他在20世纪60年代和80年代初犯下了一系列谋杀和暴力袭击。1983年被捕后，卢卡斯或许为了推迟死刑，开始在全国各地认罪，其中包括阿利谋杀案。他口中生动的细节让警方在接下来的1年里多次与卢卡斯会面，希望获得更多关于他参与阿利谋杀案的信息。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警察发现卢卡斯正试图承认更多的悬案，这让他不用去坐牢，还能获得其他囚犯没有的福利，包括咖啡、香烟和全国各地旅行的能力，以及与检察官合作的权利，甚至能保证他一直能活下去。最终，卢卡斯被拆穿自己承认的数百项罪行大多是吹牛的，其中包括阿里谋杀案。卢卡斯几乎不可能犯下他承认的罪行，除非他能分身。后来人们了解到，卢卡斯竟然被允许访问执法部门的案件档案，这为他吹牛提供了大量的细节素材。卢卡斯于2001年去世。2008年，警方表示他不再被视为本案件的潜在嫌疑人。在调查人员如火如荼地花了大量的时间调查嫌疑人后，1986年发生的新案件疯狂地打了调查人员的脸。1986年3月6号，又是一个星期四，一名名叫埃尔伯特·阿奇的62岁男子正走在距离发现2具遗骸不到800米的地方。在他房子后面的小巷里，埃尔伯特发现了足够让他做一辈子噩梦的东西。他发现了一个女人被肢解的上半身，还发现了左下腿的一部分，以及更多的皮肤和组织。与阿丽一样，这些皮肤和组织有条不紊地被从他的身体上砍了下来，然后被仔细地清洗，使其看起来完全没有血液。所有这些身体部分都在埃尔伯特家后边的高草丛中被发现，彼此相距只有30厘米，似乎被凶手故意扔在了这里。警察被叫到现场，他们开始怀疑7年后臭名昭著的 OKC 屠夫又回来了。整个案发现场和1979年一模一样。或许 OKC 屠夫觉得这就是他的名片。仅仅几天后，1986年3月12日，在犯罪现场附近，一位身份不明的女性受害者的头部被发现在一个着了火的垃圾桶里。凶手好像在胡乱处理受害者的身体部分，但可能想引起人们对他的关注，于是烧了受害者的头部。火灾烧毁了受害者脸部的很大一部分。值得庆幸的是，由于被害者肩膀上有2个独特的纹身，警方迅速地确认了第3个受害者的身份，22岁的蒂娜·马西亚·桑德斯。在被发现遗骸的前一天，她还被看到。据说她同样是一名无家可归的女生。虽然这3起谋杀案时间相距很久，近整整10年，但调查人员认为他们之间必然有联系。这3起谋杀案都有一些强烈的相似之处，同样的残忍肢解和虐待，以及受害者的相貌轮廓都异常的相似。虽然第1个受害者的身份暂时没有确定，但他似乎与其他2个人几乎一模一样，不仅在体型和身高方面，在成长经历方面也相同。血液测试发现3人都是美洲原住民后裔，都在贫困家庭和社区长大，都是无家可归。由于这些相似之处，
警察认为 OKC 屠夫是按照自己的标准找到的这3名受害者，在凶手眼里，他们是完美的目标，完美到甚至要让所有人知道他们的存在。所有3名受害者都遭受了毁容和肢解。第2名和第3名受害者的遗骸被故意散落在以黑人为主的地区，而第1名受害者被切断的遗骸部分则在一栋废弃的家中被发现。警方猜测，凶手可能正在考虑把第1具遗骸抛去哪里，结果就被3个工人意外地发现了遗骸。3名受害者在脸上都有一个独特的切口，后来发现所有的受害者都缺少部分身体，其中他们的下体似乎被凶手作为某种战利品带走了。由于每个受害者在死后都被凶手解剖，调查人员推测凶手可能是医学领域的人，但后来被证明用于肢解受害者遗骸的过程绝非手术那么精细。事实上，凶手切割尸体的方法相当的粗糙，任何拥有适当设备的人都可以做到。这3项案件联系起来后不久，警察委托 FBI 帮助创建 OKC 屠夫的心理侧写档案。我之前介绍的 FBI 首席侧写师约翰·道格拉斯负责 OKC 屠夫的侧写，他就是创造了连环杀手一词的人。对他传奇人生感兴趣的朋友，在我的主页就能找到他的专题视频。回到正题，侧写表明凶手可能是一个有自我认同问题的年轻独居者，他可能特别憎恨女性，这可能是由于他从一名女性那里感染了疾病，或者儿时有过被一名女性家庭成员虐待的经历，以致凶手对女性怀有巨大的仇恨，从对这3名女性实施的暴力行为，以及凶手带走了她们的下体，我们可以推测这种仇恨可能与性有关。由于3名受害者的抛尸地点离得相当近，可以推测凶手来自这个地区，或者对这个社区非常的熟悉。调查人员推测，凶手可能在犯案之后因为其他罪名进了监狱，特别是第2次和第3次谋杀之间的整整7年。当然也可能通过服兵役或其他的一些原因来解释，这些原因迫使 OKC 屠夫长期离开该地区。直到1993年，第1位受害者的真实身份才最终被确认。警方通过 DNA 证实，被谋杀的女生是电视台的工作人员凯西·林·沙克尔福德。对于她的失踪，她的母亲并没有报警，而是自行用了17年去寻找她，都一无所获。一直到她的父母去世以后，她的妹妹意识到只有自己在寻找姐姐了，于是在17年后，她选择了报警。很快，受害者的一颗牙齿被送到加利福尼亚州的一家实验室，在那里提取到了 DNA， 并与她的妹妹做了比较。凯西的身份终于得到了确认，得知她就是 OKC 屠夫案的第1名受害者。她的妹妹悲痛欲绝，因为他们很早就从新闻里知道 OKC 屠夫做了什么，只是不知道受害者是自己的姐姐。和其他2名受害者一样，凯西失踪前也离家出走。她于1975年6月17日离开了家。大约1个月后，在她将满18岁的时候，她的家人邀请她回家，但她拒绝回去。她最后一次被目击的时候，大约在她死亡前2个月。当时她在州大学医院接受治疗。她的表妹还接受采访说，凯西总是面带微笑，也许凶手在谋杀她时，就为了让她的笑容变得更热烈，于是选择了割开了她的嘴。可悲的是，这3起案件至今仍未告破。可怕的 OKC 屠夫可能已经把秘密带入了黄土中，也有可能他依然隐藏在人群中，安享晚年。接下来是上集谜题答案，正确答案是 A、B、D。首先考虑女生并非是自杀，观察女生手上有血，但胸口刀柄上没有血。如果是自杀，刀柄一定有血。如女生被杀时男生在场，则凶手一定先制服男生，不会把威胁度较少的人先击杀，且男生会还击，因此首先遇害的是女生。杀手的刀来自厨房，如果是蓄意谋杀，一定会采取更缜密的杀人方式，并且自备凶器，因此可以判断是临时起意。接下来是谜题时间，你能解开谜题吗？一天，老教授和他的学生在做实验，某个试管内的试剂忽然爆炸，导致3人全部重伤。警探前来查案，发现这是人为的。
其中有3个人曾经来过实验室。A 说是来找东西的，在实验室翻了一会儿，说没找到，他便走了。B 说他拿了一个球形鱼缸放在窗台上，说是为了给实验室添加一些生气。C 因为在实验室里抽烟，被老教授赶了出去。这3个人都与老教授有仇，你知道是他们3个人中谁干的吗？那个人又是怎么行凶的？把你的答案写在弹幕或评论区中，答案会在下期视频公布。如果你还想看到更多奇案，推荐观看这边的视频，点击小铃铛订阅，以免错过下一个奇案。我是 Loki， 我们下期再见。